就是把牙签呢剪掉四分之一，剪掉，剪掉以后呢，用那个土黄色的，它的脚就是用土黄色的土，你搓长，搓长以后呢，给它压扁，压扁，然后这个尖的地方保留住，然后包一半，这个的牙签包一半，包起来，包起来以后你给它捏扁扁的。然后把多余的呢剪掉，这个剪掉，然后再把它包得圆圆的，然后这边多出来的让它这边多出来的让它多，就变成它的那个鸟类都是3只脚爪嘛，那这个是中间那一只。那另外的2只呢，就搓一个差不多2公分的长度，然后你给它打一个勾，一个勾，然后沾水，沾水从这里，从这个地方把它粘住了，那变成3只脚爪。鸟类都是3只脚爪，这样子你要开开的要合起来，那随便你，那变成正面就是这样子。正面，然后你稍微压一下，让它粘得很牢靠，让它粘得很牢靠。这个就是鸟的那个脚爪的做法。这个是鹈鹕啊、鸵鸟啊、孔雀啊，都是这样子做。孔雀的双脚呢，用牙签把这个尖端剪掉，剪掉以后。你拿那个土黄色的土，土黄色的土包起来，包的时候包一半就好了。整只这样剪掉的牙签呢，包一半就好了，一半包起来。那你包的时候就给它这样压扁扁的，然后用剪刀把这个修剪掉，修剪掉，然后再给它搓均匀。然后这里，这个尖端这里呢，它有三，那个，这算是鸟类嘛，都是有3只脚，就这样子，这一只脚给它连起来，脚爪，三只脚爪，再来另外这一个，两边的呢，你就沾，如果土有点干，你沾一点水，搓长一点，差不多2公分。不到2公分啊，就长一点，细细长长的，然后往这里打一个勾，然后把它粘住，这样就变成三，打一个勾嘛，然后在桌面上压一下，这样就是它的爪，就是它的爪，3只脚爪。那大腿的部分是。跟身体的颜色一样，是深蓝色的，就一小块，然后压扁，就包起来，就包起来，包到后面多的呢，修剪，然后再搓圆。这个是它的双脚。孔雀的身体拿多少的土呢？就是跟这个50元的硬币比比看。那这个是圆球形的，这是扁形的。就这样子圆球形的，那你沾一点水，把它搓均匀，搓均匀就是搓汤圆，就是把它搓均匀了。然后你一头很长尖，这个长尖呢，长到多长？你可以用这个手指头搓，也可以用这里搓。如果这边的手比较有力量，那你搓长尖，搓到多长呢？就搓，再搓长，搓到这样子的长度。这个脖子是细细的，所以这边还要再搓细。然后头这边呢，比较粗一点，头比较有分量嘛。可是脖子是细细的，那你这边就这样子弯弯尖尖的。这是嘴巴的部位，然后这个。
这样子压下去，让他脖子很有精神的。那这里，这个还可以再长一点的。这个头稍微要大一点，然后脖子细一点，然后就这样子。这时候要放在那个工作板上面做了。嘴巴尖尖的这里沾了一点水，用土黄色的土把它包起来。包起来以后呢，再捏尖尖的，捏尖，然后中间给它画一道。嘴巴上下的嘴唇嘛，尖尖的。再来，这个头的形状还是稍微给它弄圆圆的感觉比较漂亮。再来，它的眼睛，一块小小白色的，连它的白眼球、黑眼珠的白眼球部分。主要是它这个冠呢，拿一小块的跟头比看，比它小，然后搓水滴形，压扁以后呢，弯曲，再把上面这里，它上端这里压扁，变成一个豆点的样子，然后。画两条线，变成三个部分，然后沾水，粘在它的头顶上面。这个就是孔雀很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这个，它这个冠很漂亮，而且颜色很丰富。上面给它补一些颜色，小小的。然后你这个牙签呢，把尖尖的剪掉以后，戳个洞，顺便把它粘住了。然后你这个地方要注意，不要让它粘在桌面，不要粘在工作板上面，移动一下。已经完成的这个两只脚呢，有比较干了。那你要插上去之前要注意一下，这个它的脚爪是往左边的，往左边，往前的，然后你再用力的把它插进去。这个一插进去，这个因为里面有牙签，所以它很稳固。那稍微有一点开开的，比较有动作，不要平行的，平行看起来很死板。稍微用从这个下面这边压一点力量，让它粘得很牢靠。这样就是孔雀的身体跟脚。它的尾巴呢，就是土搓长条形，大概有多长呢？跟这个牙签比看，比牙签稍微长一些些，比牙签稍微长一些些。然后你这边尾巴这里沾水，就把它压粘住了。这个尾端呢，比较粗，就这样子搓细细长长的。然后你就是弯曲，再压扁以后呢，再往这里这样慢慢的粘上去。不必从头到尾，这边可以这样子，从这个四分之一的地方粘，这样总共粘了八条。总共有长长短短的有八条，当然是后面这边比较长，然后两根左右这样子对称过来，再来沾一点水，这样子粘住，再沾一点水粘住这边，就是左右粘住。然后越来越短，越来越短。把这个尖尖的臀部这里包起来。
包起来，这样子，记得要随时注意到，不要让它粘在这个工作板上面，不要让它粘住了，这个要推起来，不要让它粘住了，粘住了就麻烦了。当然粘住也可以，它也可以拔起来，可是要过两三天以后才拔得起来，因为这个是光面的，这个没有办法粘住粘土。到了3-4天以后比较干燥的时候，你用美工刀把它推起来。这个孔雀很漂亮的地方就是尾巴，孔雀开屏的时候这边很漂亮的颜色都跑出来。那我们先用红色的小水滴型，然后你给它压扁，再沾一点水，就往它那个那尾巴的圆端、尾端、圆端这里粘住。它颜色很多，我们尽量找一些色彩鲜艳的。这个是上面一层一层的在点缀色彩，这个只是点缀色彩而已，没什么作用，就是颜色多一些。那黄色的红黄蓝就是基本色嘛，就是调色的基本色。然后蓝色的我们给它用在上面，因为我们擦颜色的时候可以用立可白，在最中间那里再给它画一道白色的立可白的线，立可白是代替白色的。那这边就这样。那这个翅膀呢，我们就用三片大中小、大中小三片的水滴型的那个翅膀哈，把它粘住。先从这一面，从这一面先粘住喽。沾一点水它就粘住了。水滴型，这个已经先搓好的薄薄的水滴型，这样子它的翅膀，这个等干了以后还要再补那个纹路，记得做好的时候给它推一下，让它换个把那个水分呢，注意它水分不要粘住了。这个你就是没有用也没关系啊，可是你要3-4天以后等它比较干的时候再拔，用美工刀下去拔，这个稍微移动一下会比较不会粘住。那大腿的部分是跟身体的颜色一样，是深蓝色的，就一小块，然后压扁就包起来，就包起来，包到后面多的呢修剪，然后再搓圆。这个是它的双脚，用黑色的奇异笔画出它的眼睛、眼珠。那这个地方也给它补一些色彩，那嘴巴画一下好了，白色的画一下，它那个蓝色的上面给它点一下白色的，让它色彩更丰富一些。这个翅膀呢，给它画一些弧形的，很像那个鳞片的一些图案。这个是它的羽毛的意思啊，就是画出来以后会比较好。孔雀在这一本书的第43页这边有教怎么做，这个是图片的，图片的一步一步的做法。44页跟45页都有。这本书的后半段呢，我们是挑选那个神的创造物，很原始的、很独特、美丽可爱的动物，不是后来人类在配种的那一种哦，都是很原始的。教导怎样去捏塑。你把做好的动物呢，你可以粘磁铁啊，或者别针啊，做装饰。那我们是把它设计在这个瓶瓶罐罐回收的瓶瓶罐罐上面，那你再给它贴上一些经文哦。这个是这个鸵鸟是从哪里出来的经文、让小朋友看到了，让每一个人看到了都知道这是神所创作的，可以使用的器皿哦。